2月15日，就在全国人民庆祝元宵节的时候，嫦娥五号给我们带来了一个好消息。简单来说，因为嫦娥五号的月壤样品分析，人们可以得出月球任意地区的年龄了，而且还填补了美国阿波罗留下的空白。早在人类探索月球的初期，测算月球不同地区的具体年龄变成了科研的重要课题。这项任务在美国开始阿波罗计划后取得了重大进展。美国的方法简单粗暴，只要采集的月壤足够多，采集的范围足够广，通过测算每个样品的年龄，那么就可以总结规律。在总结出规律后，科学家得到一个公式或者函数，有了这个函数，即使不采集当地月壤，也可以分析出当地的地质年龄。但是这个函数存在一个严重缺陷，因为在阿波罗收集的月壤样品中有一个巨大的空白，在大约30亿至10亿年间，没有样品可以证明，而这个时间段已经相当于月球年龄的一半了。也正是因此，该函数一直饱受质疑，所以寻找20亿年左右的月壤一直是近些年访月航天器的重要任务，同时也是嫦娥五号的主要任务。经过几轮寻找，在月球贝吕克山，嫦娥五号发现了本次立功的样品。经过测算，嫦娥五号这次发现的月壤年龄正好是20.3亿年。这次的发现无疑将成为嫦娥五号的一个独特贡献，载入史册。